来，你看好了啊，我现在打火。看到没有？这台车特别不好打火，有时候要打2、3把才能打着，而且打着以后油耗特别高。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这个问题啊，已经困扰了车主半年多了。去修理厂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换过火花塞，换过点火线圈，花了几千块钱都没有解决。最后那个修理厂没办法了，告诉车主说要大修发动机，报价4800。我说先不用，等我过来看看。今天呢，我就看到底能不能给它修好。一般车子不好打火，就3个原因，要么是油路问题，要么是电路问题，要么是气路问题。油路、电路，我相信之前的修理厂该检查的也检查了，该换的也换了，现在就剩下气路了。那说到气路呢，一般这个零件容易出问题，我们先测测看是不是它坏了。这个零件叫凸轮轴电磁阀，一般用万用表就能知道它有没有坏。我们先来测一下它的电阻，正常来说，电阻是10欧姆左右。看到没有？这个电阻是正常的，说明它没有问题。不应该呀，我们把它拆出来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。把这个螺丝给它拆松，电磁阀就拿出来了。这个工具很常见，咱们一般买家具的时候就会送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来你来看。哇塞，这个电磁阀上都是油泥，把这些油道都给堵住了。难怪不好打火。那找到问题原因之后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找一瓶清洗剂，把上面的积碳都给它洗干净。哇，你看多脏！这个清洗剂啊，网上就有卖的，3、5块钱就能买到。积碳太多的话，机油上不来，影响气门生成，导致进气量不够，所以不好打火。好，这个电磁阀已经洗干净了，来你看，已经洗干净了。下面我们就给它装车，看看效果。把它放回去，然后往下按，把这个螺丝给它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。前面的已经全部装好了，下边我就进车里边启动，看看能不能一把打着火。一会儿如果一把打着火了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。来，我现在打火，3、2、1，打，一把着。走，去前面看看。哇！特别稳，油耗肯定能降下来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